有人说这个会谈，有人说这个没什么好再谈哦。那彼此之间现在尤其在这个剑拔弩张哦，谁这个放软要来做谈，有时候可能会让他们觉得自己有点这个相较起来处于弱势哦。但有人说，哎，不谈不行了，这个现在美中之间哦，随时都有可能擦枪走火，如果不赶快谈，让彼此互信这个互信度加深，让彼此的误判来减少，那这未来有可能会爆发冲突的可能性哦。所以真的吗？这个会谈真的是为了要避免这些所谓的接下来有可能产生的更严重的这些中美之间的冲突特别是在军事方面，这部分我们请教一下阿姨哦，您怎么看呢？会谈本身是美国外交的失败，因为美国的目的是危机管控，这一点其实已经是就是话已经放得非常明确了，就是要把一切问题加以冷战化。冷战化对美国是有利的，因为它可以不冒战争的风险拖垮中国。他的原话大致上就是说，要对危机加上栏杆，就是说要防止危机失控，要像古巴导弹危机和苏美几十年冷战了呀，把问题是存在的，而且是无法解决的，但是我们可以对危机加以管控，使危机处在可控范围之内。危机处在可控范围之内，一切都会按照美国的心意走下去。但实际上这个目的并没有达到，实际上发生的事情只是把个人的话说了一遍以后，就等于说是，不同的对抗立场，按说是应该导致撞车的，但是根据冷战经验的话，截然相反的立场，从柏林危机封锁柏林开始，到古巴导弹事件，这一系列危机都是。如果双方都按照自己既定立场去做的话，那么必然会正面冲突，就可能爆发核战争。但是由于危机管控体制的存在，局面始终停留在战争边缘。如果按照第一次世界大战以前的规矩的话，那肯定是早就打起来了。因此，美国是根据这个成功经验，准备用类似的方法来对付中国。就是说，其实双方没有增加任何新的信息。要说的话。不用现在来说，也不用国家元首出来说，我们早就知道了。相应的法律与台湾关系法什么什么的，或者说是中国方面的什么什么立场这些东西，大家早已经说过几千万遍了，而且不是现在说，是几十年以前就已经说过几千万遍了。这根本用不着总统自己再出来说。出来说的目的是什么？就是要建立危机管控机制，避免局面失控。但是。这一点并不符合中国的希望，所以习近平的说法实际上就是否定危机管控机制的可能存在，而且把危机管控机制不可能建立当做他的主要筹码，这是弱势一方的主要筹码。因为弱势一方的博弈策略不是争取胜利，而是让你的日子不好过，让你没有办法心满意足，就是说把盘子打烂。这是苏联没有采取博弈策略，因为苏联相对来讲的话还算是一个强者，它有很多东西可以失去，所以它可以建立危机管控体制，建立危机管控体制都可以防止自己失去自己原有的东西。但是如果按照这种方式去走的话，那就是等于是中国就已经是事先就已经是输掉了。建立危机管控体制的话，就拔掉了中国唯一的筹码，就是鲜花致人的战争这个筹码，这使得中国的所有威胁都失去了可信度，局面将会变成慢性的消耗，慢性消耗结果将是不利于中国，因为中国是以自己一己的资源在跟全世界对抗，随着时间推移的话，局面将会变得越来越不利。所以中国要保持局面的不可预测性，不能让我形成用对付苏联办法来拖垮中国。但是美国也并没有什么随便余地，就是美国拜登政府执行的不是拜登政府的政策，而是所有美国政府自古以来一直执行的政策，没有任何政党轮替有可能改变这个政策，所以他也就公开说明说是他只能够执行与台湾关系法和相应的一些政策，这个政策几十年来就没有变化过，他也并不处在可以修改这种政策的政治地位上，没有任何人能够修改这种政策，这是两党一致执行、长期执行的政策。要挑战这个政策，只能通过战争，而战争按照传统的方式，就是说必须是有能力推翻美国霸权的角色才能够发动战争，但这样的角色不存在，中国也不具备这样的实力，因此中国只能进行破坏性的战争，就是蒋介石抗战的
进行战争，那种类型战争就是明知道不可能打赢，但是宁可自己不能打赢，也要破坏对方图谋，以免随着时间的推移，满洲国建设渐渐有了规模以后，列强早晚会慢慢承认满洲国，于是一切都常态化了、正常化了。提前发动的战争可以阻止满洲国的合法化，即使会把中华民国自己打烂也没有关系。这是习近平和蒋介石自身处在弱势和硬实力无法在短时期内赶上去的基本盘的情况之下，能够打乱现有国际体系，避免对方获得成功的唯一办法。他只能够指望 A， 希望你为了避免鱼死网破结局啊，不要继续做下去。B， 你这一点没有什么指望，你还是会继续做下去的，所以我就真的给你一个鱼死网破。我虽然死了，但是我也让你的图谋不能成功，也打烂了你原来的图谋。后面这种结局其实是早晚就会发生的，就像9·18事变以后，所谓的当时还是武官的史迪威将军就说过一句话：中国政府既没有战争的能力，也没有和平的资本。这就是习近平今天的处境。今天的台湾就是当时的满洲国，没有战争的能力是很显然的，你开战是必败的。没有和平的资本，是因为如果你承认了和平的必要性，那么推翻北洋政府就变得毫无理由了。推翻北洋政府的理由，正是因为北洋政府维护条约体系，对帝国主义妥协。如果你上台以后比北洋政府妥协还厉害的话，那么整个北华和国民政府就失去了合法性。根据类似的理由，中国共产党也没有办法后退，那么你只能打这场必败的战争。实际上能够达成的就是唯一成就就是目前此时此刻我们还能够通过一些小的发觑型的行动，比如说像两国记者开放一点空间，或者说是让金融家经营几个小的项目之类的，诸如此类事情来调剂下情绪，在局势最终决裂以前调剂下情绪。就这种做法就是相当于是1933年北京和沈阳之间铁路恢复通车，这并不意味着中华民国政府已经准备承认满洲国的存在，也并不意味着日本帝国政府已经决心放弃满洲国，只是在根本问题无法解决的情况之下，搞一些局部的做法来缓解气氛。战争什么时候爆发，谁也不知道，能不能避免是不可能避免的。具体因为什么事件爆发，现在还谈不上。铁路通车或者是开放机的，只是表明战争还不会在1933年爆发，也就是说战争还不会在2022年爆发，仅此而已。但它是必然要爆发的。